Hey, 大家好，我是 Pierre， 那好久不见。我最近因为刚搬回来加拿大，所以前阵子都在处理租房子啊、搬家这一类的事情。那今天这支影片呢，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前阵子约了一位我非常喜欢的网友，也是一位有在做 YouTube 的摄影师，他的频道名称叫做我是陈冠霖，那他就是陈冠霖哦。对，然后那一天呢，我是跟逸晨，然后还有他一起去五股的和平公园那边拍拍照。那为什么会想要约他呢？因为我一直觉得能够像他一样这么坚持在用底片在做创作，其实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那我同时也觉得，在做一次类似之前的那种让自己用数位相机去模仿底片的拍摄的感觉的一个企划这样子。那我这一次呢，跟上次比较不一样的点是，上一次是我强迫自己只能拍24张嘛，然后不能看照片，然后要等全部拍完，然后过几天才能看。这一次呢，是我一样不会在当下看照片，然后我一样会全程用OEF， 就是我看不到我现在的曝光长怎样，所以我特别还去租了一台测光表，然后想说借此呢来体验一下整套比较完整的使用底片的时候会感受到的一些拍摄的流程这样子。那接下来就是一些我们当天拍摄的画面，还有一些我拍的照片，大家可以先看一下。老实讲，那一天到现在已经过了大概一个月的时间。老实讲，我觉得当下的感受其实现在也有点忘记了，但是如果叫我从现在去回想那一天拍起来的感觉的话，其实我会觉得说因为我记得我那一天刚开始非常的急哦，因为我很怕说我可能没有拍到我喜欢的东西啊，然后我记了测光表，然后还可能曝光烂掉什么的，所以就会一直有一个很想要拍到东西的一个感觉的状态下去拍照，所以前面就觉得没有很顺，然后后面呢是我们慢慢开始就是开始在讲一些屁话啊，开始聊得比较开了，比较放松之后呢，我觉得才慢慢开始有拍到自己比较喜欢的东西。再来就是我觉得偶尔转换一下拍照的节奏其实还不错，因为我其实之前都是街拍嘛，那街拍基本上就是你就是带着你的相机去外面，看到什么东西就赶快拍下来，但是这种晚上拍照而且还是不能看自己构图的拍照的一个拍摄的感觉呢，其实真的会比拍街拍的时候慢非常的多。那我觉得在这样子强迫自己转换拍照的过程的这件事情呢，其实我也发现我晚上拍的东西，就是至少在这样子需要测光然后需要去长铺拍的东西，跟我平常拍的街头抓拍又有点不太一样，就有点发现不一样的自己的风格，其实还蛮有趣的。我非常建议大家，如果你的相机有 OVF 的话，也可以这样子玩玩看。再来还有一点，我觉得算是那一天感受最大的一个感触，那就是我觉得去透过模拟底片这件事情呢，去 reset 掉我出去拍照容易会有得失心这个问题。因为我相信这个非常多人都会有，你拍底片的情况下就会变成说，你就算有得失心你还是不能改变什么，你的结果就是随缘。因为你就算那天有遇到喜欢的构图，中间有非常多的过程可以让你搞砸那张照片，但是我们在拍数位的时候比较难遇到这个问题，因为你中间如果拍了欠铺，你就赶快立马再补一张就好，说不定还能拍到可能80%喜欢的。但是底片的话，你当下如果没有足够的基本功跟
把握度，然后如果你 miss 掉那个瞬间的话，你就没办法得到你想要的画面，是吧？所以我觉得透过这种拍底片的模式去拍数位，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我前面会有很强烈的得失心，想要拍到想要的东西，后面就会觉得说哎，反正就这样子啊，对啊，你拍不好也不会怎样，对不对？有时候在拍照片的时候，尤其是街拍这个东西，我觉得非常容易遇到所谓的瓶颈的问题。那我觉得不妨你可以强迫自己，不管是真的去搞一台底片相机，还是像我一样就是用数位相机去模拟底片相机的一个拍摄的感觉，我觉得这样子其实都会有助于你在对于这种拍摄的得失心的一个 reset 的过程，我觉得还不错。那第三个点呢，我觉得就是这一次的拍摄呢，让我自己在摄影上对于一些参数啊或是谨慎度有不一样的感触。就像我刚刚讲的，之前街拍的时候大部分都是去街上很快的拍下那些瞬间嘛，那这样子的拍摄模式其实大部分是用 auto 去拍的，那么其实你对于这张照片的参数上或是构图上的谨慎度就没有像那一天带着脚架出去长曝光然后还要测光来得高很多。那中间我也感受到好几次，就是我非常不确定测光表给我的数字是不是对的，因为我还不习惯这个拍摄的模式，所以变成说我对夜间构图需要开多大的光圈， ISO 多少，然后还有快门多少，其实我的把握度并不是很高。所以我后来的解决方法就是使用包围式的曝光，就是我从测光表跟手机的测光表那边得到一个参数之后呢，两个去平均一下，那抓到一个他们觉得是 OK 的一个数字之后，我自己基于那个数字往亮跟往暗各铺一档，就变成说我总共会有三张照片，那同一个构图这样子。那当然有些还是三张都有点拍坏掉，但是又变成说至少我透过这样子包围式的曝光呢，可能够让我对于拍到照片的把握度比较高。但是当然也是因为这一次拍的内容是比较静物的，所以没有东西在动，所以不太会有什么太大的变数，我才可以这样子拍。但如果今天的拍的东西是一直有在移动的，可能就变成说我对于光线的掌控度还要再更高。好，那最后的最后呢，其实我觉得那天跟陈冠霖出去真的是蛮好玩的一件事情，就是一路上互相的嘴炮啊，聊相机啊，然后聊一些摄影遇到的东西的一些人事物。那其实我也真的是觉得能在这个时代底片不断涨价的时代还能一直坚持用底片去拍摄创作，其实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那我同时也觉得其实底片跟数位他们都有各自存在的必要性，但是我觉得因为这个东西慢慢的在式微了，所以如果你要玩的话，我觉得大家如果都能抱着一个尊重这一卷底片的一个心情去拍照，很像会比较好，而不是每次拍烂的就说我这是一个不可预期性，很有情怀这样子。当然你一定要这样子玩，我也是阻挡不了你，但就有点在暴殄天物的感觉。那这一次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我强烈建议大家去看一下陈冠霖的频道，他真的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人，好不好？好，那就下次见喽，拜拜。